各打各的 buff， 哇，上剑直接就先勾到了，直接跳过来输出，我的天哪，那个闪现点燃全交了。微笑，微笑也是被打了一炮，这里射赫赫的话血量保持的还可以，还在风筝，哎，一脚弹起来上，有机会，闪现吃了腿了，两个闪现都交了，反而是微笑跟卷毛这里打亏了，闪现上去定美图，哇，三直接拿到了一血，三 L 的战斗力太强了呀，他这一脚地板，对。其实今天是哎，晃了一下没有抓到这边三，但是这一下都可以拉回来。小炮这里也是一个 W 跳上来追进输出，这次没有拿到令人头吗？拉了一下，怎么回事啊？呀，蜘蛛在附近要坐车下来了，这里面在勾引微笑，微笑这边先打一波射和，刷出自己的被动 W 刷新往后跳，然后的话射和叫传送下来被秒掉。但是卷毛怎么办？卷毛被减速了一下，好像也没人追了。这边没了还想追，因为若风，有点危险，若风赶了过来，蛇给过来堵截。哎呀，这个腹地感觉跑不掉了。对，因为这里要换，但是三人自己是被秒了。看一下蛇女这边战斗力还可以，闪现过来要追，但是蛇女被顶了一下。哎呦，孩子哥这波有点秀，姿态这边还能追吗？六级的姿态，这波的话又是三杀起飞了，三杀的姿态。哇，刚才这波太尴尬了，小炮的血量现在创造了很好的输出环境，但是太肥了。对，这把姿态感要塞起来了。我觉得这个三特别的鸡贼，你知道吗？就一直在这里勾引对方的火力，让对方来回走了很长时间，然后又而且这个时候最尴尬的还是蛇女。对，蛇女她出去追了，她就出不来了，对，她被卡在里面了，所以位置已经完全被卡住了。那雷克赛跟那个早就出了，出了一个时光。哦，沙漏已经打不过了，圣赫这边出了一个反野之弓之后，挖掘机这边还要过来，先把这边视野排一下。他们要包下路吗？卡萨丁来了，蛇女在路上，但是这边卡萨丁可以直接穿墙，想强追吗？位置没有追不对，微笑有个闪现，这边兵线要过去了，他们要打下强杀卷毛。泰坦应该是没得救了吧？蛇女这边应该要卖了，我觉得。卖了，把卡卖了，贴出来了。接出来，而且微笑也没走，回打一下。如果有第二条下午先锋的话，感觉还可以控，因为他们这里感觉上中野现在打架已经厉害起来了，就是不走，先手勾到，还又差一点，哇 ，boss 了，可以，对，这里 boss 了，寒冰走了，哎，嗅到危险了，若风要出事了，孩子哥顶起来，姿态这里配合，可以的拿到这个人头，就感觉传奇红现在很着急，他们很着急把这个下路的这个劣势打回来。很想保微笑的发育吗？哦呦，朴老师这个鳄鱼也开始了。我们大概多久没看到上路了？但是这边卡萨丁过来了，看到血过来，多难受啊！没有办法了。卡萨丁的输出还是挺高的。草莓这边没办法了。PDD 在扛塔，然后被自团收掉。真的每一次都被这个视野看到。而他永远在下路，永远被视野看到。这边直接射了一箭，但是被躲开了。反手这边赛恩还被捆住了。不是这波，虽然有点肉，但直接被带走了。对，而且虚弱交上来，还可以抓加安心。这波感觉，这把也是传送下来守塔。哇，这边是要杀吗？喂，但是那边又是一个传送鳄鱼下来。鳄鱼不好杀吧？姿态也赶过来，雷克赛也过来，微笑残血。姿态的输出太高了，雷克赛直接是拿掉了微笑的人头，那肯定不太等下一波 CD。K 的还跑了，姿态这边还能追，我们看一下。直接跳死R闪，没有办法，姿态已经秀起来了，草莓也被做到，哇，双杀，他这里还有个魔法上就好了，再回头下这个右闪没拿到，也还有孤魂还没死，太肥了，哎呦，一波团战之后顺势拿掉了这条小龙，小炮想过来杀，但是被一箭射在脸上，而且笑笑就在后面不敢继续追了，上边鳄鱼开始入侵了。鳄鱼这边是有果实的，可以跑掉的一个英雄，他要有大件更多之后才厉害。我们看这场比赛是一个风元素，哎，这里是逮到了一个草莓，哇，哦，西瓜完全在这守护下路，哎，这边时间到了，你别说西瓜这个蜘蛛啊，哎，还真让小胖拿到这个人头，他这个劣势，开车了，开车来了，小小的三来了，哎呀，哎呦，但是他把他顶起来了。这边是要塔下强杀吗？因为这个时候姿态的输出非常的高，他至少有人帮他顶一下塔。对，来了，笑笑要顶塔了，先上去顶塔，过来顶塔，姿态过来输出。哇，看这一套，直接切死了 Melon。对，闪现过来就要杀，啊，没办法了 ，Kid 也是拿到了暴走。能打他半天，这一剑还能不能射中？太歪了。
有点小激动，但是我觉得姿态有机会哦。这边姿态来了，小心他是太人被拉住了、哎。姿态这波有点浪，有点浪，有点浪。哎，这里杀人书要没了，感觉。哎，被上头了，上头了。哎，但是他们的卡萨丁还不在。哇，这盘我发现微笑的补刀很多呀。他在劣势的情况下还没进、哎，开车了，开车了，躲掉了，躲掉了。开车开到了这边辅助。泰坦怎么办？小炮直接飞走了，没有输出能打动对方的前排。哇，但是微笑一滴血。这边突进太猛了、哦，直接被 K 的一个 Q 技能打死。艾希也拿到了蛇女的人头。哇，这里杀疯了呀！好家伙，零换五，这不会一波了吗？笑笑的开团，然后 PDD 的跟进控制，哇，第二场然后他的输出哇太大了，第二场有点摧枯拉朽啊。是的，传奇蓝是表现得非常的优秀，这个中野联动打得非常有当年的感觉。对啊，我们恭喜传奇蓝获得了第二局比赛的胜利，恭喜。好，我们再次恭喜传奇蓝，两边真心今天的这场表演赛是打成了1-1啊！把掌声送给两边十位选手。好的，谢谢。哇，没有什么比1-1这个结果更让我们大家觉得开心的了。我们掌声再次来送给我们的十位选手，谢谢他们为我们奉献上了一场非常非常精彩的比赛。没错，我觉得这两局比赛呢，无论说是红队还是蓝队，都打出了自己的感觉，而且有非常多经典的场面再一次重现在我们的眼前。同时呢，也再次感谢我们的三位解说小米、小仓和我们的米勒老师。是的，来，我们也请上我们红队的队员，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哇，这两局比赛打得真的太精彩了。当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最后1-1了，这边要过去握了一个手。来，站在这边。来，有请。好的，那我觉得今天啊，当我们台下包括我相信所有观看直播的召唤师们看到今天这么一场精彩的比赛，大家都应该非常的开心。那此时此刻，我觉得我们的十位队员应该有很多的话，很多的感想想说，我们就让他们每一个人来分享一下今天参加完我们全明星周末的一个感受。先从我身边的 PDD 来吧。这个方块龙赢了这个微笑，然后呢，草莓单杀了 PDD， 我的青春结束了，青春结束了，哎呀，青春总是这么的短暂啊，刚来了又走了，是吧？不过我觉得我们以后还是有很多的机会可以再次看到几位的哈，谢谢 PDD。那接下来旁边今天第二局有着非常出色表现，我们的姿态，有什么样的感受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的？打得真的太爽了，就两局。对，因为就大家都是远古时期的核心玩家嘛，对。是，当你第二局只身一人冲到对面基地的时候，能感受到打得很爽。感谢我们的姿态，接下来旁边我们的 K 的有什么样的感受可以大家来分享一下的？感觉两边准备的东西都挺多的，打得挺精彩的。的确，今天两局比赛打得非常非常精彩，尤其是第一局哈，两队都拿出了自己非常非常看家的英雄。接下来我们的下一位社科科有什么样的感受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的？好久没有紧张过了。没有紧张过了，虽然说是我们的这个娱乐赛啊，传奇赛，但是两边都是非常非常认真的在准备，而且打得都非常的精彩。那最后一位我们的笑笑，今天现场也来了很多我们笑笑，包括我们蓝队和红队的粉丝哈。笑笑有什么样的感受，给大家分享一下呢？我感觉全明星这比赛蛮适合我的啊，每次打全明星都超常发挥啊，希望明年还能来。希望明年还能来，我们也很期待明年能够再次见到几位哈。我们也听听这边几位队员有什么话想说。是的，其实今天呢可以看到我们的微笑的发挥真的非常非常的厉害，而且现场还有你的灯牌，以及看到很多的粉丝来到这里，有什么的感受吗？感觉时间过得很快吧，然后大家又可以重聚在这个舞台，我觉得有点青春回来的味道。哇，我的青春回来了！看到我们的微笑，其实在第一局的时候下路那一波也是非常非常的精彩。那同样的，我们的若风打得也是非常漂亮，尤其第一局的落地金身，我觉得可能今天你有很多很多的感受，有什么要分享的吗？
我觉得我的队友都打得很好，然后对面也都打得很好，确实是都是核心玩家。确实都是核心玩家。那同样的，我们要问问我们旁边的 Melon， 你有什么感受吗？这一次可能来到我们的全明星，有什么的感觉？跟我们所有的十位队友可能一起来打比赛。首先的话，我觉得能和九位前辈在这个舞台上一起就是同台竞技，我非常的荣幸。然后呢，再次我觉得九位前辈他们打的都挺好的，有一种宝刀未老的感觉。有一种宝刀未老的感觉，而且可以看到每一个人可能都会有非常精彩的操作。可以看到我们卷毛的这个机器人的操作也是非常非常亮眼的。你这次有什么的感受呢？就感觉打得挺开心的嘛。然后因为很久没和，就是说若风呀，我们几个人偶尔也会经常玩嘛，所以说感觉还挺好的。对面在 IG 的话，有点回到以前的感觉。回到原来的感觉，而且青春都回来了。可以，刚刚我们的朴老师有说到，说他的青春结束了。这个一血是我们草莓拿到的，你有什么想说的吗？挺开心吧。然后就是太久也没有来到这个赛场了，然后就是在打第一把的时候还是蛮紧张的，然后就是希望今天的比赛能够带给大家开心吧。对。确实，而且可以看到，其实今天我们的草莓呢也是带来了两位小宝宝，但他们在台下一直在喊卷毛叔叔加油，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卷毛，他们两个挺喜欢卷毛的，对，非常的喜欢卷毛。我觉得两位小宝宝也是非常的开心，看到可能自己的父亲在台上打比赛，看到所有的人都会非常非常的愉快。那我们接下来呢，也是非常感谢我们的十位选手给我们带来如此精彩的一个比赛。